那个地位的不同啦，身份的不同，对同样一件事情真的会有不同的处理。对，就像是我跟我太太不让小孩吃糖，然后我的爸爸妈妈小时候也不让我吃糖。哎，可是呢，我的爸爸妈妈看到孙子孙女的时候，就会给他吃，就给他吃糖。我说爸爸妈妈不要给他吃糖，他们可能会躁动啊，有波动啊，或者是这个蛀牙很难处理，是这样子。然后我爸我妈说，哦，他们只是我的孙子孙女，又不是我的儿子女儿，我们只要负责宠他们就好。哇，所以就是以前他们不准我们做的事情，现在他们都可以这样子，所以就真的很难去跟我爸爸妈妈，我就直接说算了，我们两家以后不要来往了啦。太严重了，太严重了，所以脸才变脱离我们祖孙关系。可是这，可是这是开玩笑，但是真的是这样，我爸我妈就是会去溺爱他们的孙子孙女。我是帮我妹妹的小女儿顾到崩溃，然后这个最小的小女儿，她就是全家都疼，我妈妈也疼，然后妹妹、我妹夫，然后甚至我女儿也疼，因为她是姐姐嘛。然后她从小就有公主梦，真的把自己当公主经营哦，就是如果没有蓬蓬袖，没有洋装，没有粉红色，不出门，对，不出门，鞋子没有给她一点跟，她就说我不要出门，然后出门又不走路，她跟我说公主没有在走路的，我说你到底看了什么鬼卡通？谁教你说公主不走路？公主不是要勇敢、善良、坚强吗？他说我听不懂你讲什么，要不要硬吹硬记呢？对。然后有一次我们去游乐园玩，然后因为游乐园很大，然后我妹妹突然肚子痛，她说要去洗手间。我说好，没问题，我帮你顾小孩，反正我应该可以 handle 的非常好。那因为要排游乐设施又很久，我说你先去厕所，那我们等一下去那个笑傲飞鹰那里集合，这样子就跟她讲一个地点。然后妹妹说好，我就说好，那我们要出动咯。然后我就是想说带动一下，说来跟着我走，然后我就发现哎，怎么一个小孩不会走。然后后来我们就想说啊，赶快移动他，所以我女儿跟我侄子就轮流抱着那小公主，然后一直到那个笑傲飞鹰那里。可是因为游乐设施很大，然后我自己也有抱他，可是因为我手臂很细，而且我已经脱离抱小孩的阶段很久，是我发现啊，怎么那么重，很累啊，抱不动。对，我就说妹妹你已经三岁了，你应该要自己学着走路，而且你已经长大了，你要体谅阿姨。她会不会真的不会走？她真的会走，如果是去选玩具就用跑的这样子。然后她就开始流眼泪说，阿姨我真的不能走，我觉得我很累。然后我就火来了，我说你以为只有你累吗？你哭有用吗？我的女儿从小就让我养到大，她哭对我来讲都没有用。我就开始那个后母的姿态出来，我想说一定是家里没有人凶过她。结果没想到这个小丫头更厉害，她想说啊，哭没有用，那我就坐在地上翻滚，然后大声尖叫说，啊，这个人好凶，这个人不是我妈妈，她好可怕，我吓死了。你好不好？对不起啦，我超怕被人家误会说我拐骗他。现在小朋友都很精，不知道去哪里学的。那我们整间呢，也常常就是会遇到一些在地上耍赖翻滚的小朋友啊。那刚刚就说就是要买安全帽嘛，那我都会逛那些妈妈社团，哎，还真的有妈妈在发起团购哎，这样。然后后来啊，有一次啊，就有一个妈妈就进整间，然后就看到哇，那个小朋友好可爱哦，这样。他就背一个杰尼龟的背包，这样子，就背上就是一个杰尼龟的龟壳，然后那个头啊，就是一个杰尼龟的头，杰尼龟的头，龟头，就是一个杰尼龟的头，对对对。然后呢，我就说哇，小朋友好可爱哦。然后妈妈就说，哦，陈医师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超好用的，这样子，就是啊，不是小朋友会在地上翻滚撞墙啊，啊，你就撞啊，这样子，那个杰尼龟会保护你，这样子 ，OK。然后就哦。拍照起来还超可爱的，还上传到 IG 这样子。说到就是那种就是吵闹的小朋友这样子，那我自己就是还有一个经验这样，就是啊，我是有一个小朋友，他是阿嬷带大的这样，所以说就是可能教养也有一点点就是比较难带这样。然后那个小朋友他就非常非常的讨厌看医生这样子，那每次进来诊间他就开始打阿嬷哦这样子，然后后来啊就这个状况就越演越烈，他就开始会拿我们诊间上的东西就往地上摔这样子。我们的贴纸啊、压舌板啊，全部都被他摔过这样，然后每次摔完，我们就要再补新的这样子。那有一次，我们的护理师就抢输他这样子，他就一把就拿起我们的麦克风，就叫号的麦克风，就往地上用力一砸这样子。哇！
我当场就看到那个麦克风就碎成一片一片的这样，那个电池啊就还往那个角落滚这样子。嗯，我内心真的是就是凄凉，你知道，就是我们看一个小朋友啊，挂号费才收他200块，然后那个麦克风一直要几千块这样。我那个下午就等于在做白工这样子，可是就毕竟小朋友还是最重要，我就继续检查这样。然后这时候阿妈她就讲话了，阿妈就说啊，陈医师，拍谁啦？我的小朋友只有在看到你的时候才会这个样子。为什么？对，你知道那时候我就得了这样子，我就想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我第一个念头就是脑袋一片空白，我就想说。我儿科医师当到小朋友只有看到我会丢东西，我是不是明天就退休好了这样子？然后呢，我第二就冷静了几秒钟之后呢，我内心冒出来的第二个问题就是，那为什么阿嬷你每次都带小朋友来给我看这样子？哦，哎，然后后来啊，有几次我请假，然后呢，就是刚好就他被别的医师看到，然后我就看到别的医师的病历的注记栏啊，我后来就看到那个医师他就写把桌上的东西收好。那时候我才知道他根本不是摔我东西，他是摔全世界。认不摔，就看到医生就会哭。对，看到医生就摔。那我后来是去看什么病症啊？其实就是一般的感冒，小儿科就一般感冒。对啊，就一般感冒，他应该看精神科吧？那个小孩子。后来我就在跟阿嬷聊啊，这样子，然后呢，我就认真的跟他聊，就说不是只有看我才这个样子吧？然后呢，阿嬷才说，其实他在家里啊，在学校啊，也都是那种很会摔东西、丢东西的小朋友，习惯性。对。我们当医生久了，其实会有一种直觉这样子，那就真的像就是高大哥讲的，那呢我们就是把它转介给，其实叫做儿童心智科，我们就是给儿童心智科的医生评估，然后就发现了他其实有所谓的 ADHD， 就是注意力缺乏过动症，那就儿童心智科的医生就帮他安排一些行为治疗啊，那又给他一点点药物控制。因为其实这些小朋友他不是故意的，他是脑内啊，就是有一种神经传导物质多巴胺有点缺乏那样子。那帮他调整一下之后，他那个冲动啊、乱摔东西的情况就好了，比较稳定。哦，这个真的很多父母都要多了解，因为我儿子也是那个过动症确诊，所以呢。对他现在会他常常躺着不动啊，不是讲不是他也有很躁动的时候啊，给你滚，对啊，我们再来看看哈、哦，还有哪些困扰？凡走过呢，必留下痕迹，以及走到哪儿都天下大乱。我们家是每天都会发生的，每天，所以一开门进去啊，那边一个粘土啊，那边一个娃娃啊，那边又一个袋子啊，那边又一个被子啊，对，就每天就在那里收东西啊。毕竟你们家四个孩子，对呀、啊。可是因为真的就只有那个小的会在那边捣蛋，我那个老大已经很大了，19岁了。大姐在家的话，她就会开始了。你赶快现在给我收东西，那小的又不听，他就会有那种拖拉症，他就会他就会说等一下5分钟，给我5分钟，然后就躺在那什么也不弄。因为呢，我们家有一个现在目前有在住宿的，他可能礼拜一礼拜三会回家，其他时间就住学校。家里面少一个就对了。所以礼拜一我们要搬行李，就是他会有一个行李箱要带去学校。就好几次哦，都已经送他学校了，我回到家一开门。啊，怎么行李在这？哦，他完全自己整个就会忘记，对，忘东忘西都忘记拿了，我还要再帮他送回去。很见很多孩子已经都在家里有拿着笔，墙上走到哪画到哪，那一定基本的，基本都有，对不对？我大女儿就在走到哪画到哪，但我女儿小女儿就是那常会走丢那一个，就是她就是发挥自我，不止图偿命，你知道吗？她就是想当了人体彩绘师。那有次我在吃饭，就是在煮饭的时候，哎，想说本来不在。客厅叮叮咚咚有声音的，哎，怎么不见了？通常他完全没声音的时候，我心里头一惊，他不是在做坏事，就是在做蠢事，大概就是这两件事而已。那就想说循着声音走到楼上去，哇，有个孩子好开心啊，在那边笑盈盈的，但是随着我的尖叫声之后，他就大哭了。你看，哦，他就是自己，就是自己拿着人体彩绘，把自己全身啊、手啊、脚啊、画的脸啊，画的全身都是，而且好有艺术感，好有。他们自己在做这件事时，他们都觉得非常非常的得意。不要觉得他们自己把房子弄乱干嘛，那都是他们在游玩创作的一部分。他们都觉得自己正在做一件很有趣的事情。看他下一张也是，他正在那边。正在享受他的天地，所以真的是就是一片乱。所以我进去的时候，其实他正彩绘得很开心，就是自己正在做一件
了不起的艺术创作，所以我尖叫之后他真的是大哭，他被吓到了，被我吓到了，因为我反应太激烈，能不尖叫吗？请问哪个父母干能不尖叫？对，对，所以我得为了哄他笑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你画得很棒，你画得很棒，哇，破涕为笑，一直展示他身上的刺青给我看，这样子得意的不得了。所以这种孩子就是在这个过程中，其实他在摸索他的世界，有些事情。对或错之间其实他不是有意的，像我女儿也是，又有一次也是，哎，我在 下面看个书，怎么孩子声音又不见了，哎，这又不对，又走丢了，在家里的三层楼走不丢的，就寻仙又找，哎，真的房间没人，在往上走，在客房的时候怎么这个门是关起来的，糟糕打不开，敲门里面就有孩子在稍微回应你，完他在里面，我说你把门打开，会讲话，妈妈妈妈不会打开，因为那时候差不多还没两岁，太小，他们会对于那喇叭锁那个按钮很有兴趣，再按下去之后糟了，他不晓得那个扭转的动作，他还不太会做，一岁多会按但不会扭转，真折腾了差不多半个小时一个小时，他在里面哭我在外面急，对，但一他开门那一瞬间真的是地上满摊的玩具，然后又是那种眼泪又是什么的，你那瞬间其实还是很想骂人，真的觉得很心疼。这个事情该骂你。对，我们家也是，但是我们会变的是说，那个预备钥匙一定要放好，一定要放在外面。我刚刚可以，不是教人家教你的。我告诉你，真的那个太紧，因为那间是客房，有存一些那么简单的玩具，就很少进去。其实基本我们自己的房间都有，想说那一间不太有人在用的地方，就真的一挤自己也找不到。对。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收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，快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